香港世界其中一个最繁忙的城市，700万个人有700万个不同的旅程，这个就是我的旅程。所有嘢由我第一次摆只手上台盘开始。数不完的训练，争取比赛场上的每一寸，这些所有经验，难忘的时刻，我永远都记得。生命上第一次，我将会在香港的赛道上比赛。